近日，据业内人士透露，英特尔内部正在计划方为台积电，以求敲定3纳米芯片的生产计划，从而在芯片制程工艺上跟上苹果的步伐。有报道称，英特尔的高层将在12月中旬与台积电的代表会面，并在此次会面中讨论一系列关于3纳米制程芯片的相关事宜。据悉，英特尔之所以如此着急与台积电达成合作，是为了给台积电留出安排生产计划的时间，从而确保台积电能够在满足 iPhone 生产芯片，并同时满足英特尔的处理器订单。台积电一直以来都是苹果最大的芯片供应商，有消息称其已经开始为苹果试生产3纳米的 M3 芯片。该芯片最终可能会在2023年左右被用于 Mac 电脑中。有趣的是，在此前英特尔一直坚持自行生产芯片，但近年来由于工艺差异，其芯片频繁出现功耗高且效率低的问题，促使苹果在 Mac 产品线上淘汰英特尔的芯片。而在车用芯片方面，关于中国汽车品牌长城欧拉好猫车机芯片货不对版一事，用老款英特尔处理器包装成高通8核高性能处理器宣传，被央视点名报道之后，舆论被进一步发酵扩大。对此，经历多次官方说明之后，长城欧拉又拿出了新的解决方案。2021年12月31日前下定的欧拉好猫车主，赠送价值7200元权益包。此外，在公告下发日前提车及下定的欧拉好猫首任车主，品牌方将为权益包中所提供的3电终身质保升级为整车终身质保，以及1万元的充电权益。对此方案，有车主表示能够接受，而另一些车主则表示不同意。欧拉的补偿方案毫无诚意，只想要回高通车机芯片以及退车等诉求。此外，还有媒体报道称，长城欧拉好猫的高通芯片也已经装车，只不过没有在国内发售。国内没有搭载宣传的高通8155芯片，但是出口海外英国、印度等海外市场的车型搭载了高通芯片。有车主对此问题，还询问了海外长城欧拉好猫的经销商，并得到了肯定的答复。只不过出口英国的好猫车型，当地售价来到了20万元左右。长城汽车对国内车主区别对待一事，也引起了众多车主的不满。事实上，高通骁龙8155的芯片目前还没有特别缺货，欧拉可能更多的是处于成本的考量。据电子工程专辑制作的对比表格来看，高通骁龙8155与英特尔 Atom X51390芯片性能和成本差距巨大。高通8155单颗官方售价80到100美元，而后者仅为34美元。不过，目前长城欧拉给车主提供的补偿方案已经高达上万元，早已覆盖芯片的成本价值。但是芯片门危机还没有完全解决，长城欧拉这波操作可以说是亏得底掉。最新工厂方面，根据一份新闻邀请函显示的信息，英特尔将投资300亿林吉特，约合人民币445亿元，巨资扩大其在马来西亚的半导体封装工厂的生产能力。据悉，此次投资的主要目的是在马来西亚拓展其半导体封装工厂的生产能力，并通过加强对半导体封装工厂支持的方式，进一步将其强化为英特尔的全球服务中心。而除了扩充产能外，这笔投资也与英特尔的下一步发展计划有着密不可分的关系。根据英特尔官方放出的消息，在后续英特尔将会把马来西亚定位为旗下制造与共享服务的关键中心之一。这一决策与当前亚洲制造业对英特尔的重要作用有一定的关系。另一方面，近2年客观原因导致的大量工厂关闭严重影响了其半导体行业的发展，大量公司芯片供应因此受到影响，尤其是此前就在芯片的封装方面依赖于马来西亚市场的英特尔更是如此。此前，英特尔现任 CEO 帕特吉尔辛格就曾表示，将以牺牲短期利益为代价换来5年内英特尔的重大转变。
此次对马来西亚半导体封装工厂的大笔投资，应当也是这一策略的体现。最新技术方面，在日前的2021 IEE IDM 国际电子器件会议上 ，Intel 公布展示了在封装、晶体管、量子物理学方面的关键技术新突破，可推动摩尔定律继续发展，超越未来10年。据介绍，Intel 的组建研究团队致力于在3个关键领域进行创新：一是通过研究核心缩放技术，在未来产品中集成更多晶体管。Intel 计划通过混合键合 （Hybrid Bonding） 解决设计、制程工艺、组装难题，将封装互联密度提升10倍以上。去年7月的时候，Intel 就公布了新的 Foveros Direct 封装技术。可实现10微米以下的凸点间距，使 3D 堆叠的互联密度提高一个数量级。未来通过 GAA Ribbon Fed 晶体管堆叠多个 CMOS 晶体管 ，Intel 计划实现多达30到50%的逻辑电路缩放，在单位面积内容纳更多晶体管。后纳米时代，也就是安米时代 ，Intel 将克服传统硅通道的限制。用只有几个原子厚度的新型材料制造晶体管，可在每个芯片上增加数百万个晶体管。二是新的硅技术，比如在300毫米晶圆上首次集成基于氮化镓的功率器件，硅基 CMOS， 实现更高效的电源技术，从而以更低损耗、更高速度为 CPU 供电，同时减少主板组件和占用空间。比如利用新型铁电体材料。作为下一代嵌入式 DRAM 技术，可提供更大内存容量、更低时延读写。三是基于硅晶体管的量子计算，室温下进行大规模高效计算的全新器件，未来有望取代传统 MOSFET 晶体管，比如全球首例常温磁电自旋轨道 MESO 逻辑器件，未来有可能基于纳米尺度的磁体器件制造出新型晶体管。比如 Intel 和比利时微电子研究中心 IMEC 在自旋电子材料研究方面的进展，使器件集成研究接近实现自旋电子器件的全面实用化。比如完整的300毫米量子比特制程工艺流程，不仅可以持续缩小晶体管，还兼容 CMOS 制造流水线。日前，英特尔现任 CEO 帕特吉尔辛格公开承认，英特尔的问题很难在一夜之间得到解决，并宣布将计划使用5年的时间让这家美国半导体巨头重回巅峰。实际上，自从今年吉尔辛格上任英特尔 CEO 后，他就立刻做出了各种大刀阔斧的改动。首先，吉尔辛格力排众议推出了 IDM 2.0 战略，积极拥抱第三方代工厂，从而弥补自身的工艺缺陷，并在推进工艺制程进展的同时对外采取更开放的姿态，这为英特尔带来了亚马逊、高通等半导体厂商的支持。此外，在吉尔辛格的指挥下，英特尔开始大力研究 EUV 及紫外光刻技术，该技术是英特尔在工艺制程上被台积电后来居上，并最后拉开差距的主要原因之一。在短期来看，这些策略都会导致英特尔的利润不佳，无论是 IDM 2.0 还是提高研发成本都会影响收益。这也使得股东和投资者一度对英特尔的未来产生担忧。对此，吉尔辛格表示，如果按照季度标准来衡量他的话，那么他将无疑是一个失败者。因此，他希望人们能够用更长的时间标准来衡量一个行业、一个标志性公司的重大转变。